因为我的生活里不能没有你，愿意吗？我以为我们是同一种人，从乐生来到上海，一心扑向事业，所以你应该能理解我现在的处境和选择，更何况我是一个男人。你不懂我。让你为了我而丢失了你自己。薛远明，我想问问你，在你的未来里有我吗？你有想过跟我结婚吗？我回答不了。对不起，我没有站在你的角度上去思考问题。你不喜欢异地恋是对的，我的问题，我自私了。其实我一点也不害怕到新的地方生活，更不怕重新开始。我怕的是我们的关系会回到零点，甚至会失去你。所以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跟我一起去新疆吗？哪怕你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，不重要，我养你，因为我的生活里不能没有你。你愿意吗？